年初三迎福神，在这福神驾年的好日子，娟娟就来玩一个普通的开关地图吧，顺便把娟娟的祝福就隐藏在这个视频里面，我们一起看到结尾，先耐心的等待一下，因为美好的事物都值得等待，都值得去花费时间去等待它。娟娟的过年假期已经结束了，不得不说在老家过年的日子真的是太开心了，什么都不用做，什么都不用愁啊，我还没有玩够，我好想继续去玩啊，怎么办？没事没事，大猫说今年要带我去泰国和新疆游玩，我默默的期待一下吧。来了来了，满屏的爱心扑面而来，有一种幸福的感觉。我觉得这个地图真的非常 nice， 我们接着再看下一个烟花是什么吧。哟，这是笑脸烟花，那我也祝我的粉丝们能够天天开心，笑口常开。同时也给大家说一下，哎呦我的天哪，娟娟又得开始上班了，给你们直播了哈，每天下午1点到3点，晚上是6点钟到8点，那么晚上的话是播一天休一天，大家记得来看。那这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